这只身高2米的大丹犬在江训旁边做起了羞羞的动作，因为他对眼前这个散发魅力的男人实在是太喜欢了。看着一人一狗亲昵的画面，监护人突然有些恍惚，他们没想到宛如巨人般的大丹犬，竟被训犬师不费吹灰之力就降服了。监护人的一顿夸奖让江训害羞的像个孩子。大丹犬是世界上最高大的犬种，它接近2米的身高能给予监护人满满的安全感。2岁的霍根也陪伴监护人度过了许多岁月。本来霍根是儿子和儿媳在公寓里养着的，但看着他日渐变大的身体以及儿媳怀孕的情况，他们不得不把霍根送来父亲这里饲养。每天2公斤的狗粮再加上1罐鸡胸肉，它只需要20秒就能一扫而光。而作为超大型犬的霍根需要的运动量更是惊人，每天3次的运动量是必不可少的。在人多的地方，它总是最吸睛的仔，巨无霸的身材总会引起路人的好奇。他们从没见过2岁就能长得如此高大的犬种，但谁能想到如此魁梧的汉子对人类又是无比的热情呢？他最喜欢给客人来个口水浴以尽地主之谊，这无比的热情也让导演组受宠若惊。每次看见他肆意破坏花园里的土地，男主人都只会宠溺地骂他2句，草草了事。谁让巨婴般的霍根是他的小心肝呢？但看起来老实巴交的他却还有着另一面。当一只边牧路过门口时，他瞬间就冲了出去。这突然的变故让边牧眼中写满了震惊。2米高的家伙向你奔来，这种压迫感可想而知，甚至大门都被他撞出了裂痕。监护人称他们也逐渐无法控制霍根了，那巨大的力量让邻居们都胆战心惊，生怕他做出什么逾矩的事情造成伤害。而每次散步对女主人来说更是一项挑战，身形的巨大差距让他控制得十分吃力。霍根的强力拉扯总让他力不从心。如果路上看见其他小动物，他甚至会兴奋到挣脱束缚。女主人只好把他拴到树上，防止他对远处的真岛犬发起攻击。女主人称1年前霍根就被真岛犬攻击过，之后他们就互相打了起来，真岛犬还咬伤了他的后颈。女主人在拉架的过程中还摔倒受了伤。从此之后，霍根只要见到白色中型犬就会异常兴奋，这让女主人在外出散步时变得更加小心谨慎，生怕他跟小区里的其他狗再发生冲突。为了避免这种情况，男主人还会给他戴好嘴套并换上结实的牵引绳再出门。他们只敢在人烟稀少的地方遛弯，但就算他把谨慎做到极致，如果路上遇到白色中型犬，他还是会面红耳赤。男主人也要拼尽全力才能拽住这个进击的巨人，骇人的气势着实让双方主人都捏了把汗。散步时遇见其他狗是无法避免的，如果再出现这种情况该怎么办？监护人也表现出了深深的担忧，巨大的力量让他们无法控制，随时可能发生的意外也并非杞人忧天，他们只希望训犬师能来帮忙调服这个危险的大家伙。霍根作为高贵优雅的欧洲王室贵族犬，虽然巨大的骨架让他显露出狂野的气息，但有随和的巨人支撑的他又对每个人都充满了善意。解开牵引绳的霍根亲切地问候着每个人，江训戏称他就像个热爱投篮的大块头一样，此时最好的应对就是不做反应，只要稍微侧转身体就算给他的回应里了。但这招在拍摄导演身上显然失了效，霍根不断对他展示自己所有的热情，而且还有越推他越兴奋的架势。此时江训赶紧来了出英雄救美的戏码，他的一招格挡和一个眼神就轻松制住了亢奋的霍根，同时也得到了身后导演的全部认可。虽然被推开的霍根有些闷闷不乐，江训说他不断这样做是在炫耀自己的力量而已。而当他发现自己无法突破训犬师的防御时，也就像个泄了气的皮球般平静了下来。在江训的掩护之下，被热情关照的导演也终于能退场了。虽然霍根的行为还算比较温柔有礼，但他那看似玩笑般的行为却愈发的强烈。一人一狗在一扑一推之间，感情急速升温，甚至霍根还兴奋到有了身体反应。江训解释到，这并非他的发情行为，而是兴奋度变高导致血液循环变快，继而产生了这样的身体反应。看着霍根在江训身边赤裸裸的行为，监护人也都惊呆了。江训解释道，就像有些狗狗遇到了困难，如果它是身心健康的话，是可以正常表达出这个情况的，但如果它做不到，就会用另一种方式来解决。不过这也是不对的。男主人也说他从没有像江训这样和霍根玩耍过，所以狗同龄选择继续玩耍来化解他多余的能量。在满足了玩耍欲后，他也就平息了下来。训犬师说这个就叫镜像训练，因为狗狗会本能的模仿让他有好感之人的行为，这样的無為而治才是最高的训練心理學。训犬师的行为让霍根有种酒逢知己千杯少的感觉，这让监护人也觉得不可思议。其实霍根每次见到人都会往上扑，是因为他被拴得太久了，所以每当他遇见人时就会上前打招呼。兴奋的他想让人们陪他玩，所以他才会用跳跃的方式表达心意，就像一个孤独已久的人想寻找陪伴一般。有时候他甚至会在院子里不安地嚎叫，这是在表达主人你在哪里，怎么还不来找我的意思。其实被拴着生活的狗会比不拴着的狗更容易兴奋，像在美国的一些州，如果给狗狗拴绳生活是犯法的，
因为这也是间接让他们变得更具攻击性的原因。虽然男主人也尽力每天带他出门2到3次，但实际上这个过程并不容易，力量的悬殊让男主人每次都满头大汗。但江训却说，如果外出选择长些的牵引绳，让狗狗的活动范围变大，反倒能让它变得更稳定些。而女主人把绳子缠到腰上散步的行为是十分危险的，如果祸根爆冲的话，很容易让女主人直接摔倒在地，造成伤害。所以女主人是不适合带祸根这样的超大型犬出门散步的。至于监护人一直担心的祸根攻击其他狗的问题，江训说其实他当时并没有攻击的意思，只是想跑过去和对方玩耍而已。虽然对面的狗看见这个大家伙靠近有些惊慌失措，这都是祸根的无效社交导致的。而祸根屡次拒绝戴上嘴套也是因为嘴套太小了。夏天的时候狗狗是通过舌头和爪子排汗的，如果嘴套太小会导致热量无法散发，很容易让狗狗中暑晕倒。其实祸根一开始跟江训的积极互动让双方都很开心，他甚至觉得祸根就像自己的老朋友一样。但了解完他的生活环境后，又发现他的压力其实是很大的，因为他被拴起来如同囚徒般，哪里也不能去，所以这种压力会通过一些过激行为来释放，但人类又对此表现得很厌恶，质问他为什么要这样做，这无疑让祸根的身心更加煎熬。所以训犬师首先要做的就是改善他的生活环境。偌大的院子本身就是一种养狗优势，但如果把围栏加高，让祸根看不见外面的人更好，这样可以有效减少外界刺激，他也可以自由地在院子里奔跑玩耍。而嘴套的选择也是大有学问的，要保证狗狗戴上后可以张开嘴吃东西喝水才行。江训把零食放在嘴套一端吸引它，这样会让它逐渐产生好感。随着戴上摘掉嘴套次数的增加，会让它更好地适应这个过程。而面对它异常兴奋的问题，江训更有妙招，他把零食拿在手里放在胸口，这样祸根就会因为吃不到零食而慢慢选择坐下。如果他此时俯身坐下的话，就可以给他零食奖励，这样可以让他养成坐下就会有零食吃的思维。接着他带着祸根在院子里进行散步，如果他能平静配合的话，那就可以给他零食作为奖励。在美食的加持下，祸根也显得格外听话。至于男主人牵着他时会拖拽的问题，江训让他先打个哈欠，然后把绳子放松一些，如果他再次拖拽的话，就马上拉紧绳子把他拽回。反复这个过程会让祸根逐渐放松下来，并且停止拖拽。江训带着祸根到室外来了场酣畅淋漓的玩耍，他们如同朋友般的默契也让夫妻俩连连感慨。训犬师之所以带他出门，也是要先勾起他的兴奋，再通过散步让他平静下来。当江训靠着大树坐下的时候，祸根也自然趴在了地上。训犬师的出现也让他找回了久违的快乐，但突然出现的真导犬又打破了这种平静，夫妻俩刚放下的心又悬了起来。江训说此时不要去责备祸根，反而可以表扬他，毕竟他还是没有追过去的。遇到类似的情况，监护人要保持绝对的冷静，这样才能让兴奋的狗狗平静下来。几天后，他们再次约了江训见面，祸根如同见到老朋友般热情地欢迎江训。男主人说他现在散步时平静了许多，拖拽的力量也小了不少。虽然遇到邻居家的狗仍有些兴奋，但依旧在他们的可控范围之内。江训称，虽然大丹犬块头很大，但走路却有些沉重笨拙。那些只跟小型犬打交道的人看见它就会很惊讶，人们会以为它靠近是在找茬，其实它只是个温柔的傻大个而已。所以近距离让它和其他狗玩耍，有助于提升它的社交能力。如果以后它遇到很会社交的真导犬，那双方也不至于再大战一场了。他们带着祸根来到训犬中心进行交友。江训说，如果周围都是一些没有威胁性的狗狗，祸根也可以尽情的放松休息，这样他的心理创伤也会逐渐痊愈的。就好比周围有只狗，他眼里只有主人十分平静，祸根看见对方没有向自己发火，他就会产生兴趣。双方都情愿的情况下，互相闻味道也是很好的选择。但如果有一方不愿意，那就不要强求。而他在另一只梗犬面前表现得十分害羞，他此时就是个完全没有攻击性的大家伙，只是希望自己能交到个朋友而已。美好的社交体验有助于他忘记之前那些不好的过往，曾经那些看似有攻击性的行为，都只是他缺乏社交经验导致的。有着犬界里随和巨人之称的大丹犬一直都在被人们误会着，好在有江训为他证明，别看他个头巨大，但在心理上也只是个大宝宝而已。最后他也叮嘱了女主人不要再带着祸根出门散步了，防止再有更多的伤口出现，让家里的男性带他出门是更适合的选择。听着男主人的称赞，江训害羞的像个小孩，他的一番训练也让夫妻俩大开眼界，他们也知道了原来自己一直都在误解着爱犬。其实今天的大丹犬并没有本性上的问题，只是被拴着的压抑让他的情感迸发十分强烈，还有不懂社交，让人和狗都误以为他的攻击性很强。幸亏江训的出现为他带来了光明，也让监护人更加了解了他的内心。今天过后，相信祸根也一定会越来越好的。好了，我们下期节目见。